我们现在看到，哎，今天川普在共和党全国党代表大会进场那个机制，哎，惊死人哎！对，全场不断的欢呼，不断的高喊，不断的欢呼，根本就把他已经不是总统候选人了，他根本是神一般的这个人物，而且这个神一般的人物，他们真的相信。他们会赢了。美国总统大选现在呢，关键就是在摇摆州了，尤其是有这个说法得兵州得天下。那么这一次呢，奥巴马现身为贺锦丽站台，并且在公开场合演说的地点也当然就选在宾州了，这不令人意外。那么我们可以看到画面当中的奥巴马呢，依旧是一出来就是政治明星，吸引台下所有人的目光。那么可以看到呢，他的神色相当的好，那么头发是比过去当这个总统的时候呢还要花白了一点，不过尤其是在这一场演说当中呢，他特别是向有色人种以及年轻族群喊话，希望能够凝聚这些票源。那么特别的是呢，他在演说的一开始就直接对美国人温情喊话，说过去这段时间确实经过了很多事，一直说美国人民也不好受，先夺取了这样子一个同理心之后呢，炮火猛烈就直接开始对准川普了。他当时开宗明义就讲说，有些人认为川普可以解决这个问题，但是他不明白，一起来听他稍早的说法。我say that Donald Trump will shake things up in a way that is good for you, Pennsylvania. I don't understand that. Because there is absolutely no evidence that this man thinks about anybody but himself.奥巴马在演说当中还提到了说，如果有人任何人认为说川普的经济政策还不错，那是因为他留下来的。经济是这一场选战当中非常重要的一个主调。而在川普呢，他在最新造势场合当中呢，也谈到了经济。不过这一张牌外界就看不懂了，因为呢，他当时就直接批评美国非常重要的车子工厂城市底特律，他说底特律简直就是开发中国家，还说呢底特律比中国更惨。首先，我们也一起来听他的。It'll be like Detroit. Our whole country will end up being like Detroit if she's your president. Well, we're a developing nation too. Just take a look at Detroit. Detroit's a developing area, hell of a lot more than most places in China.尽管川普的意思是说在拜登的任期把美国的经济变得非常不好，那么但是用这样子非常激进的这样的一个言论，现在也引发了美国的媒体发酵，还有人认为说呢，他这样的一个言论是不是就在挑衅底特律，尤其是在这个中西部的城市呢，在这个地方有许多的中阶族群，那么在这样的一个中产阶级挂帅的现在这一场选战的主调，他这样子对底特律这样的批评，并且呢用词非常的强烈，会是一把双面刃，外界认为说对他到底是有利还是有弊，当然是接下来的民调会反映了。不过说在这一场选战，另外一个非常重要的就是国际之间的情势了。加萨、俄乌两场战争都影响了现在美国人怎么选择他们的候选人。不过现在看到这个发展，就是俄罗斯总统普丁呢可能会对现在的中东情势产生了新的冲击，因为这是他的最新画面，他抵达了土库曼，在这边他有一个非常重要的行程，就是会见伊朗总统。但是这一项行程呢，之前你就已经在国际间的高度关注，尤其是在三天前，美国的中情局就已经对了这一场行程发表了他们的分析以及看法。他们认为说呢，在现在中东情势高涨的状况之下，尤其是过去的一年之间，以色列跟伊朗之间曾经两度大规模的互相攻击，在这个状况之下，现在普丁来到这边会见伊朗总统，两个人如果谈得拢的话，那么恐怕呢是有助于这个整个的战情降温，但是如果谈不拢的话，或者是说普丁有所煽动，中情局就认为说可能会让现在的中东情势更加升温。尤其是现在呢，美国以及各个国家呢都希望重大的一个任务就是希望人质能够被释放，也因此普丁的这一趟行程攸关于说现在整个中东情势未来的发展。以上是我们掌握到的推播话题，把现场交还给孔内。宝姐，我们现在看到这个画面是川普走进了共和党的全代会的这个画面。宝姐，所以全代会所有人在看着川普的时候，他不是总统候选人，他把他当成是谁吗？他是未来的弥赛亚，弥赛亚救世主。他们是用这样去看他，所以他整个你看整个感觉是完全不一样。如果我们把这个场合看成是火的话，对，另外一边就是冰了。
保持，这是一个冰与火的战争。没错，你看大家在这个会场上面来说，把这个川普视为弥赛亚救世主，但是反过来的时候，整个民主党现在把拜登视为是拖油瓶啊！你到底要把我们民主党拖到什么时候啊？那你什么时候退选？你看，他是孤单的自己走上空军一号，孤单的自己回到德拉瓦州，没有人在他的身边。现在周边来里面来讲话，有两个大佬准备对他开枪，一个是佩洛西，另外是奥巴马，他们两个都已经出来说了，拜登会输，而且会输，会拖垮整个民主党的众院的选情。虽然现在，所以民主党已真的把拜登视为是拖油瓶，这不是我讲的，大家都是已经这样认为的一个状态。而且那个糟糕的辩论会之后，第一个跳出来去支持拜登的其实是奥巴马，是。可现在连奥巴马都讲说，拜登现在胜选的几率已经越来越少了。对，没错。好，因为这个川普的关系。我把这个全代会看了一遍，宝姐看完之后，你会觉得说你也深受感动。为什么？因为你可以见证非常多的神迹在那个地方。神迹。那在这个整个会场上面来说的话，我觉得拜登也哎，川普呢也是用这样的方式，他用这个很感性。那他这是讲了什么？他原本以前呢，他说很活力十足，对不对？然后骂人，骂人，骂人。可他讲到这一段话的时候，他是特别放了比较柔和的声音。他说什么？因为他讲了那个枪击案，他说我再也不会讲第二次，因为那是非常痛苦的一件事。然后他就说他中弹的那个刹那，他说好像是一个这个子弹，然后扑到这个特警扑到我身边的时候，让我获得保护，但是我感到很安全。为什么？因为上帝站在我这边。他居然讲上帝站在我这边。对，而且我们刚才讲的，你现在美国做出了很多的一个动画，去模拟当时那个状况。你那个时候真的是，再回头看，那真的是生死一瞬间。对，那个时候如果川普的头摆动的慢千分之一秒，他摆动的幅度如果不大的话，现在川普真的是命丧黄泉。也就是这样的影片不断的在美国播放。现在美国共和党的支持者，特别是川普的支持者，真的相信他是天选之子了。而且你看那个动画的时候，你也不得不相信。这真的冥冥之中有什么神力在帮助的这个川普啊？就在那一刹那之间，宝杰，他千分之一秒，他就因为他去看了，所以你看现在很多画面出来，你看一个上帝的手在后面帮他挡住这个子弹，真的让他转弯的这个状况，很多画面，你看真的就差那千分之一秒。那甚至你看他也知道说这个会让大家很嗨，所以他就说他为什么要举起手来？因为他要让大家知道我没有事，所以我就举起右手来，然后举着说 fight fight fight。而且你就看到了，共和党当然他也不会放过这个机会。你先看到的川普这个演说的时候，他那个高举右手喊着 fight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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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画面，完全把他后面的全部屏幕掉，所有的影片、所有的照片，全部都是那一招。对，所以你知道，事实上他在讲 fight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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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时候，宝姐下面的人也跟他讲 fight fight fight， 所以他整个这个热情全部都是，对，整个热情的程度，你看无法想象。你看这个就是一个，你如果你真的很认真来看的话，他就是。如果我不客气啊，有点像那种布道大会的感觉，那种神机降临，已经不是共和党全国党代表大会，对，它根本不是一个总统的提名大会，对，它根本已经变成一个布道大会了。对，所以你就知道，事实上现在目前为止来说，川普他在这个美国的地位里面来说，他就是救世主，就是弥赛亚，而且不是只有美国的救世主跟弥赛亚，是上帝降临来救人类的弥赛亚。好，我们看到现在美国人，也特别是美国共和党的支持者，现在对川普有多么样疯狂？哎。川普不是耳朵中弹了以后，他就弄了一个纱布。结果哎，现在这个已经变成流行了。你去参加大会，每个人右耳都贴纱布了。对，没错。你看一个风潮就是这样。你看现在你在全代会里面，你看下面所有人，你看要么就是只有做这样子，哎，学川普把这个所谓绷带弄在这么个地方，那甚至里面还要写一些字之外，甚至还有人把美国国旗都弄出来。反正这种我只要把我的右眼遮住就对了。右耳，所以你看右耳遮住，你就知道这个已经形成一个疯狂的这个局势，而且那。真的在那个地方，如果你去记者实地去访问，还有这个经济学人都去访问哦，他们那些人真的都是把川普当成是神机啊！而且你刚才讲的，美国本来就是一个清教徒的国家，是。如果你去我研究美国总统就职演说里面，他其实喊到最多的就是上帝的垂怜，上帝的保佑，他们提到上帝的次数是非常多的。而且今天发生这件事情之后，连英国经济学人去采访现场采访的时候，对，他都说。现在川普已经变成上帝的箭与盾了。对，没错。他说什么呢？他说，你看，
这个他们到这个经济学人到共和党大会代表说什么？他说见证一颗子弹如何进化神化这个川普，他说全场就是恩典满溢的，恩典满溢。然后他说川普呢，他很多人形容川普是被民主党人，然后地区检察官还有特别检察官钉在十字架上面，然后他的复刺是在这个所谓宾州舞台上面被刺，如今唯一未完成的就是他的复活，他现在复活了，复活变成什么？就是回来当总统。所以这整个，你看整个这个画面来说，我就觉得事实上这一次的这个代表大会，我相信可能这个感染力道会让美国的很多人都感染到这个气息。而且刚刚讲到的，现在在《经济学人》你报道里面就提到说，他们现在都相信这个川普是上帝找来要拯救美国的，不但是要拯救美国，他也要拯救世界。为什么要拯救美国？他们就讲了，他们这一次其实没有大幅的骂拜登，对他们讲。过去的四年让美国变成了一个悲惨世界。对，没错。实际上这一次的这个大会之前呢，还有一个影片，这影片来说的话就开始在播放，说什么这个所谓前政府或者拜登呢怎么去摧毁美国的这个状况。对，他就说了，因为这样的关系，他说美国，然后紧接下来的话，川普就说美国不会变成其他犯罪的这个垃圾场。那另外一个，我为美国整个总统选举，我不是为了半个美国，而是为了赢得这个胜利的一个状况。那他说四个月后我们会取得难以置信的这个胜利。虽然已经讲了嘛，他讲了非常多的这个话，他从画面，而且宝杰，那这一次比较特别是，他说他不要骂拜登哦，他这一次呢讲拜登讲两次而已哦，只讲两次，对，只讲两次而已哦。所以你知道他事实上他真的是有克制不要骂拜登的一个状况。而且刚刚讲到，现在他已经非常清楚的说出他的一个政策了。是这个政策，刚刚讲，我的边境防御一定要非常严格。现在刚刚讲的，之前中国人这个所谓的走私偷渡路线，他要给他全面的防堵。他不但全面的防堵，他也去警告这个所谓的这个巴勒斯坦，你要给我节制。甚至他也讲，他要在最短的时间里面解决俄乌的问题。对，为什么他要当这个世界的主，不是只有美国的救世主了？保杰泰他在这次演讲里面讲到非常多，他说现在全世界有类似这样的国际危机来说话，战争肆虐的欧洲，还有中东，还有台湾、朝鲜半岛、菲律宾，还有整个亚洲笼罩在越来越深的冲突。他讲了一个地球濒临第三次世界大战的边缘，而且这次将是一场史无前例的大战。但是他上台之后呢，他说这些都不会发生，不会发生。为什么？他说呢，他现在要快速的解决乌克兰跟俄罗斯的这个战争，同时他还说以巴战争也要快速给我解决。他说我希望人质回来，他们最好在我上任之前回来，否则将会付出巨大的代价。他去威胁巴勒斯坦。对，所以一开始在这样讲，那同时还讲到北韩，他说我和金正恩相处融洽，他也想看到我回来。如果你想知道的话，我认为他很想念我，所以他已经开始在播化他整个未来胜选的这个人的可能性。好，那你因为那川普即将要回来了嘛，所以现在已经啊，这个他又搅乱了这个国际的这个局势。宝杰，我们看到很多人就开始有不一样的想法跟不一样的作为了。你看昨天我们不是三中全会的这个闭幕的时候，中国终于释出了影片，习近平出来了。可是习近平出来之后，宝杰，如果你仔细看这次习近平在三中全会里面，他已经扫掉了过去那种所谓光芒，然后所谓完全没有笑容，对，没有笑容，然后压力很大的这个状况，然后脸色也不是太好的一个状况，全程脸色都是一个铁青的这个局面。为什么？因为他知道川普回来了，中国可能要倒大霉了。不是，今天我们看到了川普也以世界秩序维护者来自居。他说，在小布希时代里面，乔治亚共和国被入侵了；在奥巴马时代里面，克里米亚被入侵了；而现在刚刚讲的，在拜登时代里面，俄乌战争打起来了。我任内没有任何的战争，那你凭什么有这个底气说我在任内没人敢打仗？一个关键，我在任内我要把美国的武器发展到一个极致，而且这个发展到极致它已经有破化了。宝杰，那不止哦，我们讲川普虽然说要把所有的经济都回归到美国本土，但是涉及到一个大问题，他说不只是要回来，我们还要打造我们的铜墙铁壁来保卫我们整个美国本土。铜墙铁壁，对，所以他就想说，像以色列过去最有名叫什么，叫铁穹系统。他说铁穹什么了不起，我们美国人自己也做出铁穹系统，而且他说什么，我们就要在美国当地美国本土制造，所以这个制造会带来什么？第一个，大量的工作机会；再第二个，会不会刚好汇集到，也就是他大量支持者这种我们讲的中西带的这种的铁锈区，把铁锈区擦亮，变成不锈钢区。所以以前你是做汽车的，现在可以做军火了。对，而且不只是这样，他的计划是有延伸性的。他说，除了我们这个美国制造之外，他的副手 Vance 甚至更进一步。他说，我们美国最引以为豪的这种防空飞弹是什么？
当然是我们的爱国者三型。而未来他说爱国者三型不应该放在乌克兰，不然呢？因为乌克兰他说我需要的，那我们讲的整个战争的量大要多少？可能到上万枚。但美国一年才665枚而已啊，那我怎么可能全部给乌克兰？与其这样，我们不如用在更该用的地方，叫做台湾。我们用来保卫台湾，为什么？所以这个防御系统是跟台湾有关系的。为什么要保卫台湾？因为理由很简单，他说台湾是之于美国整个所有晶片的一个核心命脉跟重镇，所以我们当然保护好它嘛。但是呢，也不是无偿保护它，我们甚至可以干嘛？与其给它鱼吃，不如叫它钓鱼。所以台湾有这么多好的优质工业或产业，我们是不是可以直接把美国未来的军武直接在台湾当地自己生产、自己制造、自己使用？在台湾生产制造，对嘛？包括所以我们讲的美国的这个国安的顾问哦，这个我们讲的伯敏呢也讲了同样的想法。而现在呢，甚至是美国公布了一个最新的影片，你知道这个影片是什么吗？也通通全部都是本土制造，也是他们洛克希德马丁讲了说，我们未来要怎么样把这个战术直接串联起来？比如说第一个就是我们讲的 F-35，各位你现在看画面，它。什么？它是踹门者。他的意思说，因为我们 F-35现在有非常多的衍生型，不过我们的电站啊，比如说我们可以这种 B 型啊，直接在航空母舰上起降啊，透过这些零零种种，它可以达成所谓的全方位的战备跟全方位的军备。而另外第二个就是我们刚才讲到的爱国者飞弹三型。他说爱国者飞弹三型我们也有调整过，因为以前一枚爱国者呢大概是900公斤，但现在我们把它降小，变成300公斤之后，三分之一。对，三分之一之后，各位你知道可以发生什么事情吗？一台飞弹车。本来只能装4枚，现在可以装16枚，而且还变成什么主动的这种雷达引导，换言之，自己会找方向，自己会找目标，自己会去打，而且再来更进一步的是什么 ？Intel 哦，最近我们讲一直大涨股票，跟微软他们做了什么事情，把两个东西结合在一起。各位，我们是不是介绍过 Link 16、Link 22，等于是未来美国不管你看到的是爱国者飞弹，或者是 F-35，甚至是地面上的部队，甚至是舰艇，就你现在看到的这个模拟画面，通通大家全部连贯在一起，而且共享同样。云端共享同样的战略资讯，而且甚至只要透过5G 就可以把所有人串联起来，透过这样的方式来宣示说美国制造决心。而现在在乌俄上面，美国现在这个所谓的战场实力跟战场管理已经得到验证了。对，所以我想美国透过把军火送到乌俄之后，你发现一件事情，整个完全跟以前的战况截然不同。特别是有一个单位叫做亚速营，事实上亚速营呢，美国是到最后才开绿灯，他是到6月11号才决定说，好吧，给你们这个亚速营。为什么？因为这个亚速营实在太骁勇善战，太凶狠，所以呢，给他们每次武器之后，保罗，你知道发生什么状况吗？势如破竹。他们现在已经打到哪里，你知道吗？打到哪里？打到俄罗斯的边境了。所以换言之，所以亚速营现在是如虎添翼。你有没有算过这时间？才给他们一个月，就已经从原本的焦灼带一路，我们讲势如破竹，打到边境了。打到边境了。所以你知道我们看到那画面多可怕？包括你现在看到画面是什么？是他们透过所谓的坦克来对于整个俄军的阵地的进行大规模的压制轰炸，甚至是连俄军的战车直接被他们的无人机那个像放烟火一样，你知道吗？无人机飞过来。嘣一个，然后整个我们讲烟火四射，甚至是呢，因为现在天气很热嘛，整个乌俄战争的战况有时候呢比较低纬度的地方刀打到49度、50度，所以他们说打到之后，你知道发生什么惨况吗？被轰炸就算了，结果轰炸完之后呢，旁边都是野火遍布，而且你知道高科技到什么程度吗？他们有这种无人机，有这种 GoPro， 所以他们就讲我们整个可以串联整个战场。比如说呢，就是他有一个阵地，这个阵地里面呢，它是位在这个阿夫迪夫卡的这个森林里面，结果没想到一边炮击一边迫击炮，然后另外一边在干嘛？战伤救援，直接在现场就开始替他们包扎，然后做进行分类。而且各位，你想不想看未来还有什么 F-16 嘛？ F-16 是不是也会进入到这个我们讲乌俄战场？所以你知道吗？现在五角大发言人吓坏了，说：“这个亚速营太可怕。”他说：“我们慢一点，慢一点，看吧你黑亚弟。”他说：“我们 F-16 会派，但是呢，绝对不会打到俄罗斯的本土。”那为什么要讲这句话？代表说现在整个乌俄战争的前线都已经推进到俄罗斯已经退无可退，而且。再靠近本土的时候，它会产生一个状况。这个状况是什么？代表俄罗斯的后勤补给以及它的战争的援助会全面被撤离的阶段。所以，它如果压到它的边界了，代表前方的俄罗斯军队全没了，孤立无援。后方呢，没有城，没有粮，没有人能够来帮忙。所以，他们说这个恐怕会造成整个乌俄战争的一个 game changer。好 ，Reid， 我要讲的，在过去8年里面，蔡英文总统总共跟美国买了5400亿的这个武器，而中间刚刚讲。最关键的武器其实都是在川普时代。我刚刚讲的，我们的 MIA2 了，我们的爱国者飞弹，包括我们的鱼叉飞弹，这些非常重要的，全部都是现在未来的4年，大家就非常注意到说，难道真的川普会开绿灯吗？开绿灯，台湾就很多本来想要买的，我们真的可以买得到吗？告诉各位一件事情啊，台湾嘛，我不是以美论，有人说我是以美论，你错了，我不是以美论，我从头到尾都不相信美国人。为什么？美国只是把台湾中华民国当作他的棋子，
但是你要告诉我，要告诉大家，就是我们要当有用的棋子啊！我不是随便你要下就下，然后随便你要对我好就好，随便把我弃之如敝屣的时候什么都不要。看看拜登是怎么对待阿富汗人的，阿富汗不要不要，阿富汗丢了跑了，你知道吗？整个阿富汗落在神学士的手上，所有的老百姓跟妇女孩子全部有遭人荼毒啊！美国人是这样对待阿富汗的嘛？所以我们台湾一定要自立自强，为什么呢？你这个你是个棋子，但你要有用嘛。在拜登的时候呢，那么拜登三年半以来跟台湾卖了16次的军购，然后呢，川普卖了11次。但你知道吗，宝杰？拜登版面上是不是16次的军售？对，他没有卖台湾一个高科技的武器，都没有。我必须很公平的讲，拜登没有，他有送什么刺针飞弹来了，标枪飞弹来了，我们买的1780枚的戳式飞弹送了不少来了。但问题是送来的这些飞弹，包括送的，还有包括我们买的这些武器，都是老共一旦要登陆台湾的时候才用得着的。在他还没有登陆来之前，请问一下，他卖我们什么高科技武器啊？没有，什么都没有，可以告诉你。但川普当年卖我们什么东西？卖我们包括这个的海马斯火箭弹 M1A2T 的这个布莱德坦克，然后还有包括这个 AGM154 的相关的这个等于说，那么这个空对地的飞弹啊等等，他我们卖，还有 MK48 这个4艘的这个死神无人机嘛，对不对？但是大家要知道一件事，那为什么为什么这个川普啦？川普为什么卖我们这些东西，对不对？可是川普当时为什么对台湾那么好？你不要忘记他的国务卿是庞佩奥，对，你不要忘记他的这个，包括他的国家安全顾问，这些都是资台派、亲台派跟反中派，这些人现在不在他的身边呐。所以你要知道，这些对台湾比较友善、比较友好这些人没有在他旁边，所以我们现在跟4年前的态势不太一样。那还有，请问他卖给我们的东西已经进到台湾了吗？有些还没有，我们已经拿到，我们买29套，那时候所谓的。拜登本来卖我们的帕拉丁的自走炮，后来说因为产线已经停止了，所以要改卖我们增加11套的这个海马斯火箭弹。对，台湾到现在29套的海马斯火箭弹一套都没拿到，还没拿到，今年年底才可能先拿到10几套。问题就在今年年底，他的理由是已经先把它挪去给这个所谓的乌克兰使用嘛。所以我们台湾，我们不是不买，我到现在既然川普这样讲，对不对哦？说台湾要多付这个，不管你是说保护费还是防卫费用，我告诉你很简单，赖清德政府他现在直接跟你讲，到时候川普11月当选，1月监视就任，台湾立刻给他送清单，送什么清单？你不是要我增加我的军售费用吗？要我保护费，送保护费，我就开出我的保护费清单呐、啊。哎，你要我缴保护费，你也要保护我，为什么呢？日本三口组，如果你缴保护费，每个月缴保护费，就送你一个三口组标准的花，放在店的门口，其他的人就不敢来啊！你住集会、道川会敢来，我三口组就跟你火拼啊！不是这样吗？好，你要说我保护费是吧？好，直接开清单，我要求，如果川普要求我们开保护费，我们 F-35 ABC 随便哪一个系列，30架到50架，我们的神盾舰3到5艘，然后呢 ，AGM-158。逆中长距离射程超过370公里的空对地飞弹，卖我30枚、50枚。然后呢，智慧型水雷跟我们现在用的那个中科院的万向型水雷不一样，可以直接用 C-130 F-16发射到海峡中线，直接放下去炸掉它的洞拐五、它的什么洞五五的这些智慧型水雷。还有刚刚不是讲说之前卖我们的4架死神无人机吗？对，贵的要死啊，非常贵啊 ！MQ9B， 问题是不给我们挂架，不给我们飞弹挂架，只变成监控用。要求川普政府，如果你当选了，全部都4架都给我弄上他的飞弹的挂架。为什么？因为可以发射地狱火飞弹。我们地狱火飞弹台湾已经买了3000枚了，再跟你买2000枚啦。我跟你讲坦白，单单我讲的这些已经超过几千亿啦。保护费够了没有？有人说啊，到时候如果国民党啊还是民众党党怎么样，我告诉你，他敢挡大家走着瞧。好，有人说那川普美国政府不会卖你这些高科技的，那你又要跟我要保护费，我直接跟你开清单，我要买不卖是你不要卖给我，你知道吗？我就直接跟你耍嘛，很简单嘛。美国一开始台湾撤退，然后到台湾，那么中华民国政府撤退到台湾来的时候，美元是拜托那时候蒋介石政权去得罪了这个的杜鲁门可杜鲁门到后来平阳崩了，还是给你美元嘛，给你钱，给你武器嘛，我们的胜利女神飞弹就这样来的嘛。哦，那你以为美国是为了台湾啊？你少来，我不是以美美论，我从头到尾不相信美国人。美国人是把他们自己的利益置于最高的境地，因为台湾没有这个不成的航空母舰跟第一岛链。我跟你讲，
如果台湾真的被老共拿走，不要说台积电那些世界晶片，不要讲那些了，台湾真的拿走了以后，中共所有的飞弹相关的这个核潜舰这些核子系的潜水艇就永远不用再以海南岛为中心，它的基地就在我们的花莲跟台东，一下去就是深水的太平洋，关岛、夏威夷、珍珠港跟美国成为他们的活动箭靶了。我讲坦白就是这样了，台湾的价值就在帮你美国守住太平洋，所以到底是谁保护谁呀？好，刘凯，现在川普是稳了，你川普现在是千竿两尾条，你现在就稳了，稳了以后啊，台湾是要安怎？川普稳了。你都唔知啊，六月火烧埔呢，即个天遮尼热，川普甘一块冰，你知无？有够凉的啦。当然，足侪民调讲好像没有赢很多，其实唔是安尼啦，迄几个气势，我讲你也看伊即马开始岛内了，一直入来，钱开不了啊，就是钱开不了，岛内一直入来，拜登开始讲啦，无啦，我阁过来用个呢，伊拜登讲。够钱，系啊，伊个从过来用个美金啊未开的，意思讲免惊，我有哪个有足侪牛草的。所以川普即马的状况哦，拄只瑞德兄咧讲的，我讲了一摆个讲，伊进前甲咱讲，要交保护费。其实我是赞成啊，对我嘛赞成。哦，你要保护是较细的。大家讲好清楚，600亿、800亿、1000亿，阮拢中立。但是武器大家正常买卖。你伊嘛知影呢？大陆即马遐个火箭弹吼，甲伊迄个导弹定位系统拢有啊。全东南亚第一岛，人家所有的战斗机的炮弹，第一时间伊也要含你冤家，一定先甲你破开。你落 F-16AB 即马改 CD， 互你 F-G 拢无法度飞啊啦。啊，你来卖完，卖完啥 ？F-35B。你干嘛放伫保留迄个 F-35B 呢？对，垂直起降，会当直甲起降呢？嘿啊，准万一第一时间落去，咱空优拢无的时阵，咱 F-35B 还阁会当飞，你要卖完无啦？你爱确实甲这个精锐有了度的战的武器卖一挂过来，你敢若出一支嘴？啊，你敢收保护费？好啊，那今嘛卖讲我包一个。600、800亿、1000亿，咱落去啊！哦，伊是讲接受保护，是要看咱较好尔呢？啊，保护会起来未？干咩？你咪讲保险？我钱落去啊，是保险尔呢？保险唔是表示你未出代志呢？啊，伊兵有要来无？哦，这就是红线哦。中国大陆有阿讲哦，出兵来台湾，这就是打着我红线。我唔是含台湾弯鸟，我正面就含你弯啦。所以听下就好啦。咱爱自立自强，但是咱无美国人，咱外国咱袂活。好，这才是啦。你去换白种牌，咱就去换过食过法国牌的饲料，老塞就袂通啊嘛。所以这个代志会使公开讨论，大家公开讲个清楚。好，喂，该开始的时候，世聪就讲了，现在的选举，拜登跟川普两个是冰与火的战争。拜登真的这么冰吗？真的这么冷吗？跟着在冰窖一样吗？而且现在所有人都叫他退选，他现在的退选只是看什么时间而已了。好吧，这个叫做火红跟冰蓝的对决。你看那个川普的戴什么领带？红色很火红啊！刚前面刚开场，你放那个画面，我看的真的是比台湾的那个选举场还热啊！对，他一上去以后 ，fight fight fight， 然后 USA USA， 下面的人都疯了，好像去参加了导演演唱会一样啊！那问题是这样哈。川普现在整个声势上来，刚刚一路讲下来，包含他中枪，包含他本来民调就比较高，不是说本来输才逆转哦。所以很简单哈，这个我爸常跟我讲嘛，上次我跟宝杰哥讲的，会修锅聊转播转播吧。现在你这个火把这个拜登的网都烧掉了，他怎么办呢？拜登基本上你讲会修锅聊转播帮，他台语他听不懂了，但是你跟他讲拜登哈 ，Joe Biden， 掰了他可能他听得懂了，拜拜了啦。那为什么这样哈？很简单，掰了用一只手，五个手指我告诉你，第一个，宝杰哥你要知道他犯了致命的错误。我先不要讲这个川普中枪或怎么样，年纪大，先讲他犯了致命的错误。他去参加美国的电视台叫什么？这个电视台叫做 BET 电视台，它的缩写是 Black Entertainment Television。好，那我们台湾可能不了解，这叫美国黑人娱乐电视台。9000万的非裔美国人都看这个电视台。奥巴马当总统的时候，专门上这个电台专访，本命区啊，他是奥巴马的副总统，就人家上这电台的时候，大家讲什么？
我是奥巴马的副手，我用的是对不对？非裔美国的这个啊，国防部部长啊，那个 The Black Man。他讲说那个黑人，我拿他当国防部长。奥斯汀讲不出来。啊、对，奥斯汀我都讲出来。来吧，这个我们看到我们导播这个画面，这是奥斯汀，一个美国总统，一个可以手握5000件核武器的这么重责大任人，讲不出他的国防部部长，他不会永远讲不出来，可他当下讲不出来。第二个，我要跟宝杰哥讲，这个是预录节目啊，预录、啊，这是预录节目，他是最顶奥巴马的美国9000万的这个非裔美国人在看的节目，预录节目他把它放出来，宝杰哥，你懂我什么意思？对不对？给你难看了，这不是 live 现场讲出去，对，你可以重讲啊，而且可以修了，你可以剪掉啊，他把它放出来了，好，宝杰哥，现在你就知道了，很多人没有注意到这一点，他既然是支持奥巴马的，对，他也是预录节目，他还讲不出自己可以讲说得意的告诉所有非裔美国9000万哦，我是奥巴马的副手，你当然投给我嘛，我的国防部长也是这位非裔美国人，没错，结果就讲不出名字以后 ，The Black Man， 所以现在乍看来网络都是这一条。除了这个川普中的大家讲说哈，你连他的名字讲不出来，代表什么？代表你根本已经老化了，你连名字都讲不出来。好，那忙姐接奥巴马，奥巴马是最挺他的。对，4年前奥巴马在每次讲话的时候，谁帮他热场都是奥巴马。讲完以后，奥巴马讲对不对 ？Joe Biden， 然后他就跑步进来，对不对？然后两个就 give me five。奥巴马这两天你要知道，这个是17号的专访，奥巴马第二天马上传出来，就隔一天而已。他讲 The Black Man 以后，奥巴马当然他不是本人讲啊，有人说知情人士跟奥巴马讲怎么办？奥巴马跟他讲说，看起来真的不会赢。他说看起来真的不会赢。然后他说，以现在这个状况呢，他认为他的好兄弟 Joe Biden 应该考虑继续选下去的可行性。他讲的比较委婉了，因为自己以前还是总统，那他们是搭档哦，他8年的时间。好，那再来，奥巴马之外呢，还有美国国会之前的议长来过台湾的佩洛西。佩洛西，佩洛西跟他就是见面的，这不是说奥巴马是跟别人朋友讲，佩洛西是跟拜登见面。那现在报道出来是佩洛西是当场告诉拜登，因为他们老朋友嘛，他说：“哎、欸，这不行哎，你这样子会输，这件事情基本上还不只是你会输，因为他是以前国会议长，我们民主党整个国会众议院会垮掉，连我们国会都会输，所以这意思说你不要选了。奥巴马也觉得不会赢，佩洛西也觉得不会赢。然后呢，美国的这些民主党的议员都在想说，我们非常尊敬拜登，他做的事情都是对美国好的，所以请他继续。”走向对国家更好的那条路，然后后面国号就是退选，退选就是退选。好，那最后一个了，我要讲最后一个了哈，就最后连美国自己的这个叫 Van Jones， 他是民主党的测试，可能也是意见领袖，然后选举专家，他最近也讲，而且他上节目讲的时候，他讲说现在目前看起来没有办法了，拜登是不会赢的，因为很明显子弹都无法击败川普，然后呢？拜登已经被那个 COVID-19 的病毒给直接就确诊在家里了，天差地别的状况看起来对拜登的形势非常不利。So， 美国的这一局也太诡异了吧！本来以为说当拜登你退选之后呢，整个会兵败如山倒，就像台湾的换柱一样，就没有想到当你退选之后，第一个你的募款金额大量的增加，还有我们看到现在从民调数字看来，贺锦丽跟川普。只差一个百分点，而且这次美国总统大选真的是金丢金丢金丢，气壳气壳气壳，每一次每一天都有不一样的剧情，每天不一样。那你看，在台湾曾经发生过两颗子弹啊，还有换柱这个状况，我们都好几年的选举才有经过这样，对，这一次在美国总统大选全部出现了，同时发生，对，所以大家完全惊讶，说怎么会这样呢？好，那你知道原本的川普，难怪股市大跌，大家都吓坏了。你看原本那个川普已经尾巴都翘起来，他已经觉得我一定当选了，对不对？但很多话现在都讲出来，可是没想到，就在这个周末的时间，突然之间，拜登，你知道，拜登前几天还在 X 上面说，我绝对不会退选，对，就突然之间他就退选了，宣布退选了。对，退选之后呢，你知道，第一个时间点里面来说，你以为说啊，大概民主党完蛋，没有，民主党反而因为拜登退选了，气氛不一样了，因为第一个时间，宝杰站。金主回来了，金主回来了，一个小时之内，民主党的这个募款平台募了$1000万，一天之内募了$50000000，折合新台币是15亿，这是民主党有史以来单天募款的这个天价。民主党一天就募了15亿台币，对，没错。那现在呢，拜登就说，我要支持贺锦丽，然后同时之间呢，他说我募了$9000多万，我要完全转让给贺锦丽，所以现在，贺锦丽可能会代表民主党出来挑战拜川普哦，那你说川普就一定会当选吗？也不一定，因为目前他不是稳了吗？没有，因为什么？因为川普呢，事实上很多美国人讨厌他，他们讨厌川普人太多了，只是因为拜登他们实在选不下去，但是贺锦丽出来，搞不好还勉强一波。所以呢，事实上 CNN 马上就说，根据我们最近调查很多民调里面来说的话，贺锦丽支持度47%。川普是48%，
其实两个人是在误差范围之内，所以他们认为说，哎，搞不好贺锦丽还有机会跟川普一搏的可能性。所以现在整个美国总统大选真的就符合那句话，岁数如棋，乾坤否切。对，他现在是每天局局新，而且每天都是转折，一个转折，一个转折。这个好莱坞剧本大概也写不出这样的这个剧情。所以你看，事实上目前为止，你看拜登，你看拜登为什么这样？你看拜登的这个退选也是令人家觉得非常错愕，因为原本他都不要，可是问题保杰上，目前为止美国媒体传出来是啊，他走在他们德拉瓦州的沙滩上面，突然觉得他要退选，就打电话给他的这个亲戚说：“那我要退选了。”就他退选的时候，没有人知道，甚至贺锦丽他们都前一分钟才知道说：“哎、欸，你要退选的一个状况、啊。”你说除了他最接近的两个幕僚之外，他的竞选团队只比一般人跟你跟我多一分钟，所以没有人知道。所以这样，他的退选也是一个转折。那紧接着一个转折是什么？马上你看，贺锦丽就好像已经被拱上来。但你说贺锦丽现在就已经有出现吗？没有吗？不一定，宝姐，我跟你讲，目前为止来说，还有奥巴马，还有裴洛西没有表态支持他。所以目前为止来说，哎、欸，民主党党内，我跟你讲。你就说一定是换成是贺锦丽吗？哎、欸，现在也还不一定，现在也还在风云变色之中，所以才说这次美国总统的大选真的是非常紧张刺激，每天都有不一样的剧情发生啊。因为大家再也没想到说，哎、欸，美国这个全世界最强大的国家，对这个最强大的国家，他的总统会因为衰老迟钝到他选不下去？对，没错。实际上我就跟大家讲，实际上如果真的拜登能够选的话，我觉得他还是最能够挑战这个川普的。可是那这一年来，大家看到拜登的样子来说，我觉得美国人大概也无法接受。你在四年前的时候，拜登的样子非常的坚定。对，你看他，包括说之前呢，奥巴马在帮他站台的时候，哦，他说 Joe Biden 呢，还从下面往上跑上来，就没有问题啊。你看他当时是这个样子哦。你看在这个介绍他的时候，拜登那时候你看还这么有，还这么有这个生气勃勃的样子。你看他现在能不能这样跑？现在走路搞不好都成问题了，所以你就知道事实上目前为止为什么四年前的拜登跟现在的拜登，你看落差多大？而且有人把他四年前的演讲跟现在来比的话，那真的是天差地远。We endure, we overcome, and we always, always, always move forward. Eligible for what I've been able to do with the COVID, excuse me, with.就这四年的变化也太大了吧！你看四年前的时候坚定，而且那你看中气十足。对，你看现在他的样子，眼睛睁开看，好像完全不知道自己在讲什么。那同时声音沙哑无力的感觉。你看很多美国人看到你这四年到底怎么样？你看四年前是这样子，你看很坚定的语气啊，对，整个感觉你看都非常有 power 的感觉啊，对不对？敲桌子，还敲桌子很有感觉，很有那种哦，你觉得他当美国总统？那是刚刚好的而已啦。那你看当时的时候，你看他还在竞选场合上面，你看奥巴马介绍他的时候，保杰知道，当时他还能够跑上来，他说：“哎、欸，欢迎我们的朋友，下一任的美国总统 Joe Biden。”你看他都是用跑的、欸，他还用跑的上来、欸。哎，保杰，你现在你这一年来，你有看过他跑步吗？没有，几乎没有看到他连上空军一号都会跌倒啊，然后连在这个很多，包括说像很多场合里面，他都不知道他在干什么。虽然哎、欸，这四年前的样子、欸。你对比他现在的样子，你会觉得能够接受的差太多了吧？对，你看他尤其他跟川普在辩论的时候，你看那个样子，然后这几年来说，哎，动不动就是跌倒，就是跌倒的这个样子。那还有什么最经典的就是在这个所谓北约的场合里面，他根本忘记他在哪里啊，还要这个意大利的总理把他牵回来。哎，这个美国人看他眼里怎么办呢？所以没办法，我觉得。拜登原本如果没有这么老的话，他其实是非常有机会击败川普的。还有这一次，为什么美国总统大选会如此诡谲多变？他美国曾经做过一个调查，对，不管是对于共和党或者对于民主党，两边都太极度的厌恶对方，都有25%的人非要除之而后快。那你说，那拜登现在换成贺锦丽会好一点吗？没有。现在这种仇恨不会因为你换成谁而有所改变。没错，实际上在拜登还在的时候，美国曾经做过一个调查，对他们两个都讨厌。你看这个比例是，这是之前对中国选民讨厌史上最高啊！所以就说你看25%，都到20%，所以就是目前为止大家两个都讨厌。可是问题是，你说啊，拜登下去换贺锦丽就不会吗？就改善了？没有，贺锦丽大家一样讨厌，一样。所以就知道事实上为什么？因为贺锦丽你在加州那时候呢，那个惹出多少麻烦，现在很多人都把他怪罪在他。现在美国。保健站现在美国各州都在流行一个零元购，
就是说呢，我只要这个抢劫在$950以下，我根本就无罪。对，为什么？因为这是从加州开始的啊。当时的就从赫吉利当检察长开始，还是这样子啊。那所以你看，现在很多州完全治安败坏，甚至败坏到什么程度？现在连伊隆马斯克都受不了，说：“哎，我不要待在加州，我要离开到德州去了。”好，那这样，所以他的 SpaceX， 他的这个所谓的重要的总部，对，全部都要迁到德州去，都迁的好。那你知道为什么会这个样子？宝姐，那现在多惨吗？这个美国除了加州之外，各州的治安完全都非常糟糕。市中心现在大家都不太敢住。好，那尤其是什么？像今年4月发生一件事，民主党的这个众议员啊，谢安达，他到加州去，原本要助选，助选的时候结果没想到他就穿着这个防弹背心。哦，你就说，你干嘛？这是募款参会，你这个我们都是重量级，西装都没有重量级的机组，那你怎么这样？他说，不好意思，我车停在市中心的时候被打劫走，我行李被拿走了，拿走的时候就我的西装就不翼而飞。他是联邦众议员，联邦众议员的车子停在路边，对，居然被敲破，对，他的西装被打就拿走，拿走了以后。他只能穿这么随便穿，他的募款参会只能穿这样，你就知道他多糗。另外一个，目前为止来说，加州常常看到什么？很多大饭，很多这个大旅大的这个所谓餐厅啦，或者是大的银楼啦，被打砸抢了一大堆。你看，这是在加州的这个奥克兰的唐人街，很多老银楼，他说，我们都从来没有被抢劫过，就没想到居然有8个人来抢劫他们的这个状况。那还有呢，老板从店里面拿枪出来吓这个歹徒，歹徒才会走。那于是很多人都怀有这个所谓美国梦，现在都没办法接受了。你看这是什么？这是一间卖潮牌的店的服饰，还有这个鞋店，就没想到也是一样，店内一片狼藉。为什么？他们歹徒开着这个偷来的这个轿车，你看完全打砸抢，把里面抢了一塌糊涂的这个状况。我就讲嘛，因为目前为止来说，$950以下的大家无罪，所以大家都抢到一个节制，反正950差不多的时候我就闪人，所以才会有所谓叫零元购，这样就是意思就是这样。所以那事实上这个大家都把它怪罪在那就是贺锦丽啊，而且那加州的那种所谓宽松的法治，或者就是你贺锦丽就是左派，你就是会这样，所以那右派那边的对他又是很恨。所以我才说，加州有一个汉堡店，我觉得很妙。他说我汉堡店我要关门了，对，为什么关门？他说我做不下去。那你生意不好吗？没有，他生意非常好。可是所有的顾客如果停在外边，他的窗子全部被砸破了。对，你说的就是这个In & Out，这个非常有名的这个汉堡店，大家去加州都会吃。他说为什么我要关店？我停在那边的时候，马上就有歹徒来抢啊。所以说，事实上这个对美国来说，我就现在为止来说，川普可能会对决贺锦丽，但是两个人的仇恨值都很高。所以呢，这个美国总统大选的剧情呢，还是继续好莱坞式的演下去。除了刚刚讲的凯米台风对台湾造成风暴之外，现在美国一个更大的风暴是，现在贺锦丽已经取代拜登，看起来他会被民主党所提名。可是这个非常恐惧是，像本来以为说拜登只要退选，一定兵败如山倒，没有想到说贺锦丽上来以后，刚刚讲他的募款金额不断的创新高，一开始刚刚讲的$50,000，后来$80,000，都创了民主党募款的一个记录。募款记录之后，今天看到了民调居然现在川普跟贺锦丽两个人不相上下。有人讲，这是一个讨人厌的战争，是看谁的讨人厌的程度比较低。因为现在拜登退选之后，大家对川普的恐惧都跑出来了。对，因为原本说7月14号在开了那一枪之后，川普可能这个稳定当选了。然后面来讲的话，大家认为说可能是垃圾时间嘛。现在不是啊，现在拜登终于退选了。退选之后呢，贺锦丽上来，没想到民调似乎可以跟川普互相匹敌啊。今天路透社出来的民调，44%对上42%，44%是谁？是贺锦丽啊，42%是川普，竟然赢了2%，你知道吗？但是另外还有一个民调，就是 CNN 做出来的，是什么？是这个49%对上46%，反而川普赢了3%，这什么意思呢？这其实是两方阵营来讲的话，事实上都是在拉扯当中，在势均力敌当中互有胜败。对，为什么这么讲？本来大家以为说拜登如果说再继续选的话，整个民主党大概完蛋了。但是拿他拜登退选之后，到底谁能选呢？现在搞一个贺锦丽出来选之后，没想到民调还可以维持在这样的一个 50-50 的一个情况。那为什么这样子呢？代表什么意思呢？就代表美国社会其实是一个极端的分裂着两个阵营，那互相讨厌对方，极端分裂。是啊，你看共和党的保守派的基本上是很讨厌贺锦丽的。那他们现在骂贺锦丽什么东西呢？比如说没生小孩啊之类的，这种话都讲出来了。那另外来讲的话，就是贺锦丽呢这边阵营，民主党阵营非常讨厌这个川普了，因为你说藐视国会不是吗？你不冲国会吗？你这个藐视法律啊，什么事情都是这样的。所以双方阵营，民主党、共和党两方阵营的基本交战，他们都认为说互相讨厌对方。所以你说刚好贺锦丽跟川普两个是两个极端，刚好是两个都被对手阵营
最讨厌的对象。是啊，你这本来这个枪开下去之后，川普还想做一件事情，想要团结整个美国。哎，想要说啊，我反正我票已经够了，我要再团结民主党。现在不是啊，现在整个贺锦丽出来之后，把川普逼回到什么原本他的这个色彩当中，也就是说双方各自归队。回到各自的阵营，然后我们以前常常台湾选举这样在讲叫仇恨值吗？这个就是仇恨值的展现。可是贺锦丽到底干了什么事情，让共和党这么讨厌他？因为他们认为说他是典型的社会主义者，你知道吗？左派的，然后你只会这种收取税金，然后呢来补助这些穷人家。对，这个在共和党内部来讲，他们思维不是这样子，他们认为说是政府最小化，他们认为说要让企业自己赚钱，而且然后这样子。边境的这个开放跟你也有关系，然后呢说今天围罪不举也是你搞的，是，而且这些共和党他就说贺锦丽，你当年在加州的时候，你现在加州不是搞得一团乱吗？对，那么这个犯罪的天堂啊等等之类的，这些都是你的政绩，所以为什么说双方各自阵营归队，然后仇恨值增加？这一次的选举当中，真的就是在比仇恨值，他不是在比说双方的哪一个政策提出来哪个是最优秀的，而是在比说谁最不讨厌的那一方可能就当选了。走。现在这个政治不是只有台湾，现在连美国政治都是乾坤猛切。本来以为说拜登如果退选，就像我们以前换柱一样，一定兵败如山倒。可是没有想到什么，现在换上贺锦丽以后，那个气氛完全不一样。怎么气氛不一样？贺锦丽昨天不是讲一天的时间就募到了16亿的台币，哎，那是非常恐怖的一个数字，5000万的美金。就先更可怕，他说今天直接募到了8100万，也就是募到的26.6亿。对，这是美国总统有史以来募款速度最快的，哎。整个民主党的金主钱全部进来了。对，没错，拜登如果宣布退选之后，大家以为说啊，这个民主党可能会陷入一个混沌的局面，就宝姐没有啊，现在好像这个贺锦丽呢，他一个人呢出来之后，好像变成是民主党的救星啊。为什么？这主要有两个点，第一个点是什么？因为他募款能力没想到让大家完全的有点，你不太一样哦。为什么？原本一段时间来说，民主党那个民主党党内的这个募款啊，前一天来说有5000多万，就没想到之后他还持续在涌入哦。他宣布之后，他现在已经来到8100万了，所以这个是26.6亿哦，是民主党史上，而且总统史上最快的募款速度，只有两天就募了26.6亿。而且让民主党比较觉得开心的是什么呢？因为这里面来说的话，大概约莫有88万名的是捐款，然后有60%是第一次捐款，所以也就是说是很多人是第一次捐款，他捐给了贺锦丽。所以这让民主党觉得相当开心啊，因为川普刚好相反，对，川普现在募款的数字没有比以前差，是，可是川普募款的人数比上一次少了20万，对，所以佩洛西马上就倒戈，他就说，我们热情支持，贺锦丽带领全党马上就宣誓效忠，你五级，那当然就这样嘛，那贺锦丽也是一样，贺锦丽有钱了，他现在也开始有点信心了，开始觉得说我应该出来了，他马上打给这个党代表，那党代表因为他现在有钱嘛，那拜登有说，我目前的这个9000多万我也灌给你，9000多万加上他的8000多万，他1.7亿1.8亿啊，所以听说到目前为止来说已经表态支持他已经有2000多名了，2000多名来说已经越过了1976票的这个门槛，所以已经通过党代表的门槛，所以他目前为止已经通过了。那已经通过的时候，他大概很大几率在接下来一段时间，他准备要代表民主党出来跟川普 PK 的。好，那在这个时候呢，他有赢面吗？宝姐，现在这个时候呢，又有阴谋论爆出来。什么阴谋论？阴谋论相当精彩。为什么？现在媒体开始说，《纽约邮报》就说，事实上是民主党有人故意要搞拜登的，倒拜的。对，故意要这样，他们设一个局。可是设一个局，宝姐，这个水多深，你知道吗？他说这个《纽约邮报》这样讲，但是他又说了另外一个报纸看说，其实川普5月中就已经知道拜登不选了。他从5月中就开始已经拟定了拜登不选，而且他已经把这个目标转向贺锦丽。所以说，这到底是怎么回事？他这个阴谋论，我觉得不比台湾还要少。所以美国总统选举也是非常精彩。走，我们刚才讲的赖英德总统上了以后杀气腾腾，你没有想到对郑文灿不但收押禁见，连他的子弟兵今天也实录的去搜索，看起来这件事情这条线还没有结束。另外一个就是川普。川普当然讲的，你现在上来，我们都知道，他现在所募集的都是一个反中大将。当然，他叫目标就对付中国。可是他今天提到了一个人，把大家吓得毛骨悚然。他说：“美国有这么多的总统，对，美国有这么多总统。”他说他对谁最佩服也最仰慕，居然是什么第25任的总统威廉麦金利啊？那威廉麦金利我也不知道到底谁。我们知道整个美国一直有什么？我就是自等于说我独善其身，我有门罗主义，我不要去干涉别人。他其实不太发动战争。这个麦金利
他发动了关税战争，发动了美西战争，他是美国总统发动战争的人，他是敢战，他能敢战，而且他愿意战的人，竟然他是川普的偶像，那是代表说川普也要战吗？而且赖总统在杀，对不对？现在川普呢，他这一次回来之后，他的杀气会非常非常的重。为什么杀气非常非常重？宝杰，那我们原本都以为呢，川普他最喜欢的总统就是雷根啊。那雷根最重要的任务就是把这个苏联干掉啦、啊。我们都以为他是这样子，所以他很喜欢雷根。但是今天呢，川普在接受这个外交杂志的访问呢，他就说没有，其实我不是最喜欢这个雷根，事实上我更喜欢另外一个总统，那个总统叫做威廉麦金利。他给他两个评语，一个叫做战争总统，另外一个叫做关税之王。所以这两个战争总统、关税之王，这两个就是他认为麦金利非常好，他要往他学习。那接下来，川普不就要做两件事情？对，战争对跟关税了吗？对，没错。好，我跟他讲，这个麦金利到底是谁呢？我们不是有所谓老罗斯福总统跟小罗斯福总统吗？那老罗斯福总统的前一任就是威廉麦金利。那因为威廉麦金利呢，后来被枪杀之后，后来才是老罗斯福总统，他也被枪杀。对，老罗斯福总统能够接任。好，那威廉麦金利他到底做了什么事？宝杰，我跟他讲，是他当选的时候呢，他第一个事情是因为过去一段时间，如同这个宝杰说的，美国很少呢在这个本土以外扩张。但是呢，他发动了一件事，他发动了美西战争。因为古巴的问题的时候，他就决定呢跟这个西班牙作战。跟西班牙作战之后，保杰看，后来他拿到什么？拿到了古巴，拿到了波多黎各，拿到了菲律宾，又拿到了这些地方。关岛、夏威夷，就拿到这些。夏威夷也是，夏威夷原本是属于这个日本的，就是他还是这一个独立王国。那当时有很多日本人，后来他就想说，那我们要把这个夏威夷并吞掉。为什么？因为这个地方对美国影响太重要了，所以他出兵去把夏威夷并吞。因为他说，所以你说美国变成了一个太平洋国家，以前他都是面向大西洋。是的。它变成了一个太平洋国家，对，是从麦金利开始的。对，就是因为美西战争把菲律宾跟关岛拿过来之后，因为又后来又拿下夏威夷，所以等于是美国面向整个西这个太平洋的话，它有非常重要的责任。再来就是什么？它打开中国的门户。宝杰，那它事实上在什么？原本不是说什么义和团或者说八国联军进去在中国的时候，它主张是这样。中国的利益是大家均分，对，所以某些程度来说的话，他进入这个中国的时候，也是他打开中国的这个门户。另外还有一个非常重要，他苛关税。为什么他苛关税？因为他就任的时候，他认为说啊，美国当时收了很多国外的这个商品的倾销，他就开始苛关税，然后开始保护美国的制造业，还有工厂的工人。所以这变成是说，你看他的这些政策打压中国，或者说这个往外扩张，甚至是这个保护主义。这些都是川普非常欣赏他的原因的，所以他是参加了八国联军。对，八国联军之后，他主张门户开放。对，所以你知道，事实上你就知道说，事实上他的这个麦金利的这个作为来说，川普现在开始研究他。所以你看，随着这次川普可能会回来的时候，我们也要好好的来研究研究这位威廉麦金利总统，因为他的所作所为现在川普在研究。对，可能川普这次上来之后，他的杀气等等，你就知道哦，他到底要做什么了。因为你说现在川普在真的就在做两件事情，他已经十面埋伏、十面包围了中国，他现在根本有可能对中国发动战争。是的，因为之前不是讲吗？他在之前第一任战争的时候，是他本来就想发动一场战争，只是那场战争没有成型。好，没有错，宝姐。事实上，他接下来的任务，我觉得几个：第一个，他对中国绝对会大苛关税；再来就是说，他今天不是说了吗？这是要台湾交保护费吗？宝姐，我跟大家讲，他其实就是真的要台湾提高我们的国防预算、啊。为什么这样说呢？你看，这个有人就整理出来了，在这个川普时代卖的东西，跟拜登时代，你看这个很直观的差太多了吧？不对称武力的部分，然后包括说这个军售维修的这个部分。弹药的部分，还有传统作战能力，你看，川普每一个数字都是压倒拜登的。那有人就统计出来，川普一共价值183亿美金卖给台湾，那拜登只有44亿美金，差这么多，差很多。而且他卖了吧 F-16CD 卖给台湾，然后新一代的这个电战夹舱卖给台湾。M1A2 的这个坦克车卖给台湾，海马斯卖给台湾，在 MQ9B 卖给台湾，什么他能卖的全部都卖。对，所以显然的，他嘴巴是说台湾很有钱，所以你要多缴一些保护费。但是事实上，他为什么台湾买这么多？宝杰，那事实上真的两岸开战或是真的趋势冲突的时候，他买的这我们买的这些东西是美军可以使用的嘛？
所以他的言下之意是说，你多买一些武器，这个保护费，对，而且他还说什么？他说我们美国啊，对这个中台湾的这个，我们就是个保险公司啊，他还这样说，所以显见他是用生意的角度在看台湾保护这件事。只要保护费谈得好的话，我觉得他是就像保险公司一样，他绝对会履行那个保险责任。好，体会该讲的。今天川普居然在接受访问的时候，他最仰慕跟心仪的是威廉麦金利。想着威廉麦金利是谁？你把我点醒才知道，原来威廉麦金利有发动两个重要战争：关税战争，还有实质的美西战争。而且透过美西战争，他整个美国进到了太平洋，他变成了一个太平洋的国家。而且关键在哪里？夏威夷、关岛，他才有办法一路一路一路的进到了亚洲来。更重要的是，麦金利也开创了共和党的执政，也就是说后面执政有三十多年的时间，也就是说川普他自己自以为未来他可能要学麦金利把共和党这个总统的位置长期执政的概念。但是其实说真的，川普其实已经有开始自己的风格了，他其实可以走出自己的风格，不一定要学雷根，也不一定要学麦金利。因为为什么呢？因为他其实这样的商人执政呢，他已经告诉大家说，很多东西只要对美国国家利益有利的，可以交易的。什么意思呢？他今天不是讲了吗？你台湾有很有钱，付保护费。那你今天对要付保护费，这什么意思呢？我今天来讲的话，我要卖给你军购，要卖怎么什么东西给你，然后要求你做什么事情，台湾你要出钱，你要出钱又出力，你出钱又出力的话，今天台湾能够成为川普眼界当中的一个对象啊。其实台湾要自己很庆幸自己了，有些国家他根本不看在眼里啊！你记不记得上一次他在北约峰会的时候，把前面一个总统推开来，对，你挡住我的镜头了？那个是谁？那个是门第内哥罗的总统啊！谁知道门第内哥罗是谁啊？对不对？所以是什么意思呢？他都不看在这眼里，因为你没有钱，你没有任何东西。乌克兰结束战，为什么要结束战争？你乌克兰只会花我的钱。你乌克兰来讲的话，你能够提供美国什么贡献吗？不行吗？没有嘛，你根本就是你今天讲欠美国那么多钱，你未来怎么还，对不对？所以乌克兰今天泽伦斯基也说什么事情？说他其实已经跟共和党也好好私底下谈好事情了。未来来讲的话，他相信川普也会跟他好好的结束了这场战争。为什么呢？这一次泽伦斯基到华府去，这个拜登不是叫错他名字吗？叫他普丁总统吗？事实上，在场啊有很多共和党的州长都偷偷的跟这个泽伦斯基见面了，都在瞧什么事情，接下来怎么结束这场战争？而结束战争的主要目的在干嘛？全心全力对付中国，这其实才是川普他们说要的。而且川普还没上任，俄乌战争的气氛已经改变了。现在泽伦斯基居然讲，他愿意邀请俄罗斯，也就邀请普丁参加第二次的和平峰会。是，而和平峰会要定在什么时候？美国总统选完之后，十一月中以后啊。那这时候呢，泽伦斯基也认为说，俄罗斯应该会派人家参加，他做面子给川普。是因为所有的风向完全变了嘛，所以代表说这个东西赶快结束掉，结束掉干嘛？结束掉美国全选，等到明年的一月的时候，新的总统就职，川普就职之后，全心全意来对付中国啊，这才是中国现在为什么大家说全皮错的原因呢、啊？那你再看到一件事情，普丁有讲什么话吗？没有。那普丁有说，哎，习近平现在是说，到底这个中俄之间的关系又怎么样？现在其实又互相在猜忌啊。所以换句话说，其实大家都在等着川普上台，而现在所有的民调指数啊。虽然说什么，民主党的亲民主党的媒体做什么只差2%或是差几%，那都不是重点，因为美国的选举就是美国人的这个选举总统选举人团，所以你今天共和党在民调普选票上面可以赢一些的票数，那就代表说已经早就过了。这个川普来讲的话，赢得270票半数以上的总统选举人团，现在据大家统计已经拿到320几票了，应该笃定当选了。好，辉臣，当然现在。川普中内一僵之后，你会看大家开始做民调了。做民调有一个讲，没有嘛，他只赢不多嘛，只赢2%。可是按照 CNN， 他是根据了各州，因为他是根据他的这个选举人团，对，他会大胜呢、欸。是 CNN 说，光是原本他们共和党就已经是稳操胜算了，大概就拿到272张的一个选举人票。对，在这一次所谓的一个摇摆中，威斯康星州、宾州跟亚利桑那州这几州，在2020年那一次，事实上都是因为这个拜登拿到了选举人票，所以才会拜登险胜。那现在情况是，如果这一次所谓的赢2%。都是在这个相差不到10万票的这些州的话，哇，这几州的选举人票都变成是川普拿到的话，
可能川普会拿到330张的选举人票，哎，那拜登最后只剩下208张。在这种情况之下，他们认为哦，可能不只是川普赢得总统大选，甚至连这个国会的选举，共和党应该也有机会变成是主导的，赢得稳操胜算，也会变成参众两院最大的，对，就会有可能变成完全面执政哦。所以现在的情况是，他们认为，哎，川普现在应该说共和党全面执政的可能性越来越大。你说现在挡不住他了吗？已经有点挡不住，而且呢，除了从那一个相关的民调出来的情况来看出来，另外一个是什么呢？就是出现倒戈，谁倒戈呢？国际卡车司机兄弟会哦，这个主席哦 ，Sean O'Brien， 他们竟然这一次有出席了共和党的党代表大会。那我们都知道了，这个刚刚提到的国际卡车司机的兄弟会，它是从2008年、2012年、2016年到2020年。长期以来都是支持民主党，对，所以他这一次哦，虽然他这一次在这个共和党大会上，他并没有直接讲出说哦我们支持川普，但是人家认为他这一次的出席，而且呢感觉上他说啊我们还没有决定要支持任何党或任何人，在这种情况之下，其实就已经代表着他们可能不再像以往一样来支持拜登哦。所以呢，哎，这个当时他们总共那个选举人里面有他们的那个会员人数有130万。成员哦，所以他在全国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工会。其实2020年那个拜登就是因为还好有他们的支持，所以他在这在这个所谓劳动阶层这个部分是有领得很大的一个支持。如果这一次连这么重要的一个支持拜登的力量都倒戈的，那真的对于川普来讲真的是如虎添翼哦。最可怕的一件事情是，你知道吗？他们说根据现在的一个选举这个斗内的钱来看。这个工会向共和党已经捐了45000块美元，哎，哎，他们这种劳动阶层呢，竟然会愿意捐了这个钱，而且是给共和党，就代表说，可能内部里面已经有一定程度的人是支持共和党这个部分。而且你刚刚看到那样的一个车队，就是把他们在边境巡防。而且今天拜登跟川普最大的一个不同就是，哎，他是反对这个你这个开放边界的，就这个等于说今天很多的国民党，很多现在的他的拉丁美裔，很多的黑人，这个为什么现在是受不了？所以你是开放的移民，开放移民你抢的是什么？你抢的是中低阶层的收入，这个工作，你不是把这些人给逼死了吗？是我们本来都以为哦，像是那个川普，他向来感觉上就是比较有那种白人主义那种感觉哦，就是觉得很维护他们，然后对于所谓的有色人种或者是少数族群，比较没有那么样的在意他们的权那个权益。没有想到现在拉丁裔的还有一些独立的一个人士，甚至连所谓的非裔这个部分，竟然哎那个川普的支持度都开始稳定上扬哦。最主要原因，他们就认为说，我们这个现在非法移民实在是太多了，甚至有一些拉丁裔的，他就说我支持那个川普的强力政策来驱离非法移民，而且呢，甚至有57岁的，他之前他的祖先也是从那边来，他说我不认为哦，这个川普他会马上雷厉风行的展开这个拘捕行动，他只是要制定一个可行、比较严格的，让那些真正不属于这里的人可以离开这里，不要再来跟我们抢这相关的工作，所以你就会发现，美国这个经济问题哦，真的是可能会导致这一次，包括劳动阶层啊，本来以前可能不喜欢川普的这一次，反而都会将票投给川普。